好，周杰伦跟舞蹈老师雪糕、小麦所主持的节目。那么雪糕呢，在微博上曝光了周董的贴身保镖。哇，这群保镖平常的时候还不会在这个荧幕上出现了。那么说这个周杰伦啊，保镖真的平常的时候非常的辛苦，在守门，要守到夜深人静的时候，隐隐约约呢要听到周杰伦的呼声之后，才能够轮班休息。那么日前周杰伦在广西南宁演出，就突然有疯狂的男粉丝冲上台跟周杰伦共舞，保镖随即上台把人给架走，机灵呢好比是老鹰一样。那么周杰伦朋友就说了，周杰伦呢出道10年，7年前开始有了外籍的贴身保镖，5年前呢换成了这一批的华人。那么周杰伦很感谢保镖的辛劳，过年的时候都会送上超过23000块钱台币的红包，保镖随身佩戴的是超亮的手电筒，防狗仔或是粉丝的偷拍。